这期视频教各位如何在森林之子中搭桥。想要在浅水域中搭桥非常简单，仅需要原木就能搭桥完成。我们只需要简单的在水域的一边堆叠原木，然后一块一块的往对岸垒起来，最后在上面放上半原木，搭建即可完成。如果你想要进一步升级，也可以在桥边上安装上木棍。而想要在深水域或者悬崖边上搭桥，那么步骤就稍微繁琐一点，但是整体来看也复杂不到哪里去。原材料需要原木和绳索，我们首先需要在对岸的边上装上2个这样的原木框架，然后掏出绳索，将这2个框架用2根绳索连接起来，之后你就可以在绳索上放置半原木了。放置完成后即可搭建完成。当然一样的，如果你想让你的桥安全一点，也可以在桥边上放置木棍，装上护栏。由于能力有限，这期视频我只介绍了2种简单基础的搭桥方法。如果你们还想看其他的桥或者建筑，那待我再去研究一下，再给各位分享。